阵时候的台长，啊，伊伫咱人民的栽培，咱人民理事长的邀请，会当伫再去这个工作啊，来甲咱做人，感到非常的荣幸。那么，伫这个特别来做啊，是我想要甲咱报告，就是有关于一贯的伊个内涵，甲信仰的特质是啥物呢？那么，在座各位啊，虽然伫这个工作来听，啊，咱这个龙眼大会流传去外口，啊，流传外口。那么对外口来对啊，对咱不管多，而且了解可能无咱遐尼啊，做啊遐尼啊好啊啦吼。那么因此，有哪里有咱这个单的报告以外，有咱家己内涵知影，啊来介绍一寡互社会人士知影。所以，我们报告的报告就是尽量不管多有个涵加好处是啥物事。那么对于不管多。到目前为止啊，还阁是予人感觉充满了神秘色彩的一个宗教信仰，非常神秘、真神秘。感觉讲这个宗教到底是咧创啥？伊传的是啥物物件？伊做是啥物工作？感觉奇怪咧，有当时啊阁足用诚心邀请人去看，有当时啊阁无爱人知影咧。所以，是社会人啊，是各位。啊，有看到电视的人啊，应该感觉这一贯道也感觉很新奇。但是一贯道，个人会感觉啊，历史以来啊，几多十年来，咱对人间的误解，啊，甲政府的改进，这段真辛苦的路程啊，咱逐个拢行过。过去一贯道，互人批评，互人指教，上好听的讲压两代，上歹听的讲痛三痛五咧摆。啊，这是一贯都是人间人误解真深的所在。但是各位，在咱的政府，在咱的民情，在咱的风俗，是绝对无用阮讲正信裸体来解答，这无可能。尤其一贯都的道亲，真容易啊去度人，度人就是讲带你的亲情啊、朋友，带你的爸爸妈妈来受苦。咱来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这对妈妈的地步中还是太久然后再来家哈下心了会拜拜。这是上帝一旦有他的证明说一贯都会让我们下心了会的大原因啊，就是因为我们传三宝传法的过程里面未使让看未用的让知影的啊，所以人亲外口就给我们放声有什么未当看啊，其实在历代以来啊传法都是秘密的，传话是秘传的，这是为家来的，就沾染着就不管都来往，就跟咱的人民报纸刊物。
这个是说明什么？你该分为啊，做一个啊，一个互相经营。当然，你在海外当中，啊，就是要来讲明，会当真正去对咱的心性上啊，做一个提升。尤其学习学，不是就是一种咱的这个小学。毛是落去学术之学，因为咱学的是叫做现学之学。现学之学，因为咱的学校的迄个教育是叫做文学。所以咱一个学术观，咱个讲叫做文学渊博，叫做文学渊博，文学渊博。哇，这个人文学真好哦，这个人是一个博士哦，这个人是一个学士哦，这个人是一个学士哦。过去，离咱学校几十年来、三十多年来当中，那因家嘛有一个科技大学。咱电影的船长、电影员、电影的这個代表，哦，啊，就写电话的时阵啊，迄安怎，啊，就去因，啊，因为这个厝的头前啊，就搭讲有无？甚至还搭，去到七十到十年，他们迄个他都没讲，哦，啊，就讲讲，阮内底当中有出一个学士，对不对？啊，伊即马有真正学士，他就给即马大家传讲是学士。敢唔去？恁后生啊，过了大家教堂去恁厝里家打红妆。恁后生啊，过了四十岁去恁家打红妆，那是无啦吼。所以伫自然界学术内底当中，就渐渐以咱人的生活水平，拢慢慢提升，在咱人的这个意识，在咱人的这个学习，拢开始一直要求伊较高学历的物件。但是咱了解当中呢，在咱过去在下学历的时阵，甲进官学历的时阵，我请问各位，较早下学历的时阵的时代啦吼，咱的治安好；进官学历的时代，咱的治安好。问咱各位，较早在下学历的时阵，咱的治安是做好点点吼，啊，无咱抢劫，啊，无咱偷盗，啊，无咱要做。哦，我讲个，讲个做一个差啦，讲个，就真正个时阵啦，咱就个小弟较欠钱啦，咱为了小差啦。即马抢劫、偷盗、绑票，对无？反动一大堆。即马那上，肯定愈悬吼，肯定愈悬啦。那上，偷房那上，地势那上愈开，啊，你做歹代志个方法，迄叫做啦，叫做地。犯罪啊，叫做准备性犯罪吼。啊，那安尼当中，应该咱会使讲叫做准备性犯罪，咱会使来解释叫做注视性犯罪、地识型的犯罪、地识型的犯罪。所以，较早咱若去行，迄个行业的时阵，我会记着，咱做人要了事实，那对父母的这个孝顺，会使甲讲，大家对父母非常的这个关心，嘛非常孝顺。好、哦，由于过去，哦，这个阿婆阿婆之间啊，吼、哦，会使讲，那讲啊，嫁你某某家，就是你某界啦，哦，嫁阿对，那对嫁嫁就对嫁妹啊，嫁到走，啊，嫁去嫁的，还家己走的啦，即马无人要安尼啊，感谢你吼，因为即马是哪，即马就叫道德沦丧，道德啦。道德能力，因为无去啊，无所无去啊，已经叫无去。啊，所以你进人学，进人社会当中，你学习不完，因为必须这个地心，这个地心的心，这个地心换一个什么？
巧，必须咱人必须巧，不巧叫做巧事，巧巧的人叫做卡，巧巧事，对不？巧事，啊巧事这个巧，就话就叫做足技巧的，我要喊你的时阵啊，到这提下子走，对不？我无要做啥物，提下子走。哦，那我会跳就着跳的，那我呐，讲有只喊你撸啊，啊无只人呐，陪我撸啊，大家拢陪到出息的吼，无只人陪到撸啊，啊伊呢，伊这个跳鞋，伊这个跳已经生出来，这个鞋，这个地鞋的鞋的跳已经生出来。所以无要你吃亏啊！所以无要你吃亏，就是无遵循着咱中国固有的道德文化咧行。啊，这道德文化咧行，就是第一人拢入了这个挑衅内底当中，你脑里面不识电量，你的不识电量，你的识电内底当中，就进化一个叫做经济，一个叫做经济，这款经济而已啊。啊，这款经济而已当中。伊即款政治会走轮回，会走轮回，会走轮回哦，轮回，伊走轮回去啊。好，比如讲，因为咱人即个性性想要合性了后，咱人要来看，你们相信无？较早我来做就是讲咱的病，较早啊，咱的老爸啊，咱的老母啦。食较老，咱做人惊伊个事实，甲伊烹面烹水啦，甲伊甲伊啦，甲伊摕面巾来洗面啦，咱做惊伊个事实，甲伊洗身躯啦。哦，安尼分啊，切啊切啊切啊切，哦，甲父母照顾，虽然咱的经济无解好，不过咱的惊伊个事实，为在父母身躯边改造啊，做好势，对无？但是即摆也袂，即摆也袂。因为这个跳这个线，这个跳已经跳起来啊，他这个道德已经无去啊，所以跳跳生出来，但是这个道德了无去啊。啊，不然他们过了了，去老百姓遐，好贵的遐车人都要听，遐车我们来过了，对不？好气啊，我气我，一跳起来，一跳起来，这个人已经安了，但是因为伊一时，伊一时闹呢。伊一时感觉哦，我安尼较快活，好，我唔免这担心，我唔免这痛苦，哦，啊，不但两万块钱就交出去，人家创好，但是伊无了解，因为这个时代遐偌痛苦，你知影无？伊无咧管这物件，偌痛苦你唔知影？迄个痛苦你无人知，遐物件过作哪无呢？你唔知无？迄企业卡手啊，百八百，好。无，伊趁钱嘞。
生人有什么护士人专门咧顾顾海，交替顾海好势。哎，如果我咧海讲海咧过，啊，我咧讲到这个问题，因为咱人这个心翘起来啊，翘起走出来当中，因为伊要艰苦啊，道德无义啊，伊无咧讲道德啊，伊要艰苦啊，有可能无？哎，咱一世人吼，对少年。计较、打拼、赚钱，哦，今日是一代，阿公阿爸，他打拼到老啊，厝产有几多堆，对不？到今年，伊中风咧，未方便的时阵，就甲挂出去啊。万一再挂两百年，就挂出去，强逼甲挂出去，这再生，虽然讲恁内面，但是甲你挂出去咧，对不？万一对，万一老。对不？这就是哪？这个社会道德已经无去啊！所以，一年一年了解，这个社会已经大家在了了，就是一年一年意识、意识、人心已经道德一直了了无。唔过咱做世道人，盲目信仰、盲目信奉这个心态，这是道理无变。唔过咱这个世道人，一个观念就是讲，啊，都莫惊去赚钱啊，莫惊去干哪会啦。但是咱的希望拢总无好路，要互囝来听道理。今日确实咱祖母来听道理，听到我讲这物件，有可能家己良心要去转变，去改变。啊，咱希望都无爱，有阵时鼓励袂来这样啦，啊，有阵时无爱鼓励嘛无啦。啊，你哪你哪咧无用的啦？这个因果是两回事，因果咱家己来想。这个因果咧讲起轮回。一个人，每一个人拢会老，无啥人会老。但是咱老人爱老有一个尊严。咱食老来，若互囡仔看无起，这是做不幸福，我无愿意哦。咱若互囡仔看无起，是做不幸福。是咱老囡仔说无看无起，伊连咱的祖母好啊教育。哦，咱的祖母好啊好啊好啊，啊咱唔通大家听讲就好，都有影。后起来，你若要真正落实去做，当中后起来。所以你就是要学性学之学，咱不是要学这学习之学，学性学之学。啊，什么叫做性学之学？性学之学就是叫做道德之学，和咱良心，咱的良心。这个良心，这个良心就是啥？这个良心就是一个本性嘛。这条线就是讲本性嘛，咱每一个人有这物件，是安怎这个良心本性当中本来有义务，它会走起来，什么原因？因为伊结缘就是过去无去啊，结清去啊，无良心，什么无良心？因为不是无良心，是良心已经叫物质叫干掉的。良心已经叫物质砍掉了，良心已经叫挑衅砍掉了，因为伊作挑，伊不要艰苦，有影有影哦。所以说实在话来讲，讲救病人有好处，啊，咱老人总归讲，啊，我呢来看袂当，袂当命啊，袂当一个老倒去，啊，袂当，甲会当使讲的，但是天天袂当都拖得过来人，但是因为拖得过来人。思考看下，哦，咱的尊严对，尽做点别好来讲，啊，唔通学囝咧麻烦啦，唔通学囝咧无用啦，唔通学囝咧安怎啦？好，咱做世大人哦，咱做世大人，啊，都替囝咧解释一点道理哦。囝对咱真正来讲 ，OK， 完全是认认真真甲道理明白哦。但是咱做世大人，我那是在对囝咧解释哦，有无？那是啦，因为我太不易啦，要听一个结果，我听一个结果啦，哦，讲有一个某某啦，哦，讲因囝
我问咱生要六七个囝，啊讲因老母叫吊风雷，好、哦、叫吊风雷啦。啊讲的时阵啊，讲六七个囝无人要饲啦，杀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杀到第尾啊无可能再杀到老二啦。老母真老母真欠啊，差不多啊杀啦。啊老二当然因为思想在内当中，一定伤心会伤囝嘛，会伤孙嘛，这是必然。我有一天在那边哦，哦，去那打几我切啊，几个包，大概几个针，大概两粒，大概就够了。啊，等下我去打银件啦，银件的时阵啊，刚才不弄坏，伊在往那边看好了，看好你知道，你来这边过来看好，你看我囝来，你看你囝。Yeah.
创者，所以讲对道理有还是有重视不少。如果讲咱学啊有啥物唔对，或者是不足的所在，那么看望咱台湾书啊，咱各位真来改变，咱啊学啊包容啊积极，啊这是咱学啊是看望的。那我下面这样个咧，所以这个题目是神经甲地理关桥。清新自在的，不过有，应该是有嘛吼，只有安那来行咱修行这条路，行咱修行这条坎坷大道，哦，就会当体验咱本来清净良善的心，哦，啊，不过因为咱即个生活伫个即阵现代的社会啊，因为心这种的。换地散乱，
所以变了要靠场地啊，所以下雨天该带来运动啊，所以那落雪呀，那其实这些场地是很关照的啊。何谓场地？我的想想的不能我想的也许是想的接着是想用再花的那你当过年那你当管理的一切你冰箱它清掉那么对对呢你当过年它可以做些心情不乱但是说那你我离开了冰箱以前的人在心里丝毫不乱，很安抚，很安抚。他告诉他，我无决定，啊，内心不断的在变改，啊，就是叫做想念。就是讲，我们各位先生，那么想要做多少天，对有做多少天来呢？也，啊，那建议呢，大家拢就了解。那么，希腊古典哲学家，希腊，啊，一个苏格拉底，啊，又去泰坦一个克山之辈，那。客栈级别是就咱讲也是安尼嘛，讲就真寒真恶的就是太阳，所以那个娶的国妻耐久心就不灵啊。哦，不过今嘛，那个是老太太讲，讲今嘛不起的，然后他做来了，然后今嘛就做工具就可以。所以，对不起，有人就问讲，问苏格拉底啊，问讲，你哪会这么歹哦，这么恶，你哪会当忍耐啊，你哪会当忍耐啊？那么，原来哦，伊讲哦，想要予咱个子孙啊，搁较前进，起初，这下子哦，要我讲清楚一点。下次你听我讲清楚一点，别安装一万。啊，起诉哪个太清楚呢？你说你讲啊，弄两句哦，人家自保欠你的。所以苏格拉底来讲，你讲哪边好，那下次我讲清楚，我还说你压力，我都怕你不好听。有。他说这家店呢，你如果能够驯服得了他，你给他好的冰箱，那么你就是天下无敌，没有难度。所以讲，那么过去干，这苏格拉底离开这些夫人的各三几倍，啊，我说他太多呢，你还不要就是你的，过去是贪睡，昨天他给我两个，那个短的，那么边上那些看呢，好看的。用冬天呐，当然冬天要过油锅啦，好嘛的哦。所以讲，这是冬天啊。所以讲，苏格拉底呢，他为什么会成为哲学家？就是说，
定之心，没有什么苦的，就叫安定，你叫定的了心，哦。搁再加上讲明瑞数啊，一种真正冷静的观察，你数得到，所以数得来，不会让你成就一位啊哲人、哲学家，那你的，所以我跟你说，我要得小，所以心静乱，我就得小，心静不乱，不静就静处，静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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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乱。变逐渐心不安的今天呀，这一段应该就讲了。但是你话影响就小了，咱内在的信心自然就会了。哦，但是咱别话影响不容易见效，那么咱内在的信心自然就会了，别话好好改变改变。所以讲咱的本性呢，咱的本性本来是正正清清亮亮，只是因为你不要话影的时候。拢共同去要求的啊，思念有一种思念的念头，好、哦，这种思念的念头出来，啊，就是讲咱去思念、思念、思念不着遐个遐个景，哦，思念、思念一点，那么伊来了了咱清净、宁静的上本性。所以咱若是会当拄着一切外境，搁会当保持着咱家己自心不乱，那刚刚黄英来就说过，一无其事，真谛啊。那他做产品里面也是这样子，坐下来并不是讲坐几十分钟的伫咧遐，哦，安坐下安落，才讲真正的禅。其实，咱是爱做到安怎，伫咧外境上的一行的内容上，那么安尼叫做啥？而且在一切行住坐当中，哦，咱有呾真正自在无碍、无所障碍，那么这就是啥？所以我今日是，我以一切善恶应该修养去念佛一切，然后对念佛修不动念佛相。所以那这样都可以讲真正一切改变一切，真做一切做，啊、哦。那么，凡是讲，咱只有讲一个观者，目睭闭起来，哦，伫遐几十分钟，那那不叫真做，叫假做，哦，甚至讲伊一开都呼吸嘛，不一定。啊，一到尾来呢，伊的思维拢走无到无去，像一寡，哦，甚至不用解释的啦，哦，啊，像我讲，我今仔日对看到的事情，即是讲，哦，我的，哦，哦，股票方面能够赚多少钱？过来啦，加一个。啊，真正的这是安怎是？甲咱，就是甲咱讲，咱伫咧每一工十二个时辰当中，凡是行住坐卧，所一切的动静，达到安怎，犹如泰山不动的哦。而且我断事呢，断事，做了几下，眼耳鼻口，但是眼耳鼻口不灵活，变成来。达到每一个起心动念的，拢有感觉，都特别健康。所以做事上有的尊重跟讲，这样，好，也当如如不动。那来讲些小点，比如讲性，扎进哪去？禅宗大师啊，哈，那些禅宗大师。妈祖回，妈祖到伊，那伊祖先啊，就个去哪个哦去参详，那伊伊每一工很精进，足正认真嘞，哦去参详妈祖，那。住持的心啊，白羊大师，啊，白羊大师，白羊大师呢，看到妈祖会，伊的英语较好嘞，我听讲大有可为啦，可造之材，所以讲有滴感冒，说你来咱寺的参详，那么你规日伫遐哪做救的，你是为了啥物？啊，他说呢，想成佛。
我做镜，我好像知影讲吼，高丽的甲淡水面安尼就是镜，哎呀，高丽，面啊好像做高丽，所以讲对镜，哎，所以你讲怎样，本来诶我做镜吼，应该是不可能的事情啦吼，所以讲就真好奇，讲我怎样会有当做镜安尼变到高丽，我怎样还当做镜，所以搞到这样子，把杨先生都来一个，啊你底下当时我你讲你当辛苦。所以马上回来，自首了。对，我们那个是这样做。啊，好像禅师呢，来做些比喻的嘛，吼。比如讲，牛的拖车，那么这辆车会赢，你到底是要拍牛好，还是拍车？来做些比喻。所以，因为哦，学佛并不是讲大家在那里只在打坐，只在一个执着的一个坐下。而不见大道的话，那么一说不做，好像不见他的一个真那个的哦，所以说啊，为了马祖道里面，也为了那那百样禅师一教，哦，也为也学习了。所以我们祈祷呢，要习惯明心见性。那先决条件要怎么样？把我们的心先定下来，啊、哦，定就对了，啊、哦。所以大学里面的五个功夫，第一个就是定，啊、哦，知止而后有定嘛，啊、哦。要啊，静，能安人立人格，所以讲我们好、啊、对，都是搞聪明啊，将来我们到时候的栋梁非常的好。所以心静就心定，书呢静就表定，好，所以做见本性坚定，做见本性坚定，所以。定呢，啊，什么呢？定力，好、哦，心有所定，就是讲有方向、有方向、有目标、有指标。咱佛师尊嘛，咱起誓，啊，佛师尊咱起誓，天地间的真智慧，唯净者能常得住。啊，天地间的真清净，唯净者观得住，观得住。所以说，一个人那我无清，哦，静下落来讲，哦，就真容易被外来困扰，带来利益，带来方便。所以哎，静下落来。所以，我们一个人呢，能够常常静观，哦，静观。完全直接完全说话来，那么我们各位道歉。
所以尽量来让常常静观自己，哦，会让我们的心平气和，哦，平心静气。所以小玉蝶说，万物静观皆是德，万物静观盖主地。观呢，是由定静定静的功夫来力去练就出来。那么，那显定要安来，禅定来自自处。
安尼，吼，可以袂当卖高低吼，即个水底辛苦啊，紧换，安尼就我就继续买水，啊，保持新鲜。所以有个常识拢会讲安尼，吼，做人就是安尼，吼，就是不断的，哎，追求着咱大事的，吼，咱一个胜利之款安尼。保持一个顺境心呢，伊个道理嘛是共款咯。生活伫个环境，咱生活环境就敢若是即个花瓣个水，吼、哦。咱嘛等着咱伊个花，所以咱不断在伊个心内，不断修复。所以说，或者想一想，咱好想个，事实上我刚才讲个，我咱有在途中个，是有咱各有前辈者，各有前辈个经，甲咱互相不断鼓励，安尼，互咱互相敢能够走入一个正轨，啊，我想。该过的难关，然后那边就欢迎，就不，那个那个其他一些，但是呢，所以讲，这个情况不断不停的进化我们的心，那么会变，会啊，改变咱的心情，咱的心病，咱的东西，所以讲，那把咱发掉的，把咱无正当的心量、心量来戒掉、改掉，然后，安尼就当。新鲜，那我们人呢会有所提升，要提升。所以，其中一条就是黄医院的啊，吴德禅师呢啊，刚讲禅师就很开心。所以讲，讲去啊，以后有机会呢，让来咱啊，徐来宾哦，会有一种很宁静的生活啊，那个享受一些晨风暮鼓啊，哦，不离方向的那一种生活啊。啊、事实上，吴德禅师都改讲啊吼，伊讲，事实上呢，你的呼吸，你的后面吼，一进一出的话，我们那个就是一种，也是一种，好、哦，也是一种观察。他有脉搏的跳动，他有跟他喜悦，啊，中午的观察。事实上，伊讲，咱呢，啊，不管你家己愿意做这种情况。哪一个地方都是无尽的，哪一个地方不一定，不一定往那个里面安不起来，喜欢哪边的？所以古典的那个东西讲，热闹场中坐到强，热闹场中坐到强。所以讲，咱修行很多呢，不一定讲直接就像以前的所在，你接到的接到的所在，咱就当做咱应该应该去做的那种。只有咱有咱家己呢，吼、哦，时下方面放下迄个妄念，放下妄念，抛开，吼、哦，抛开那一些杂念，就是咱找的，咱就放落去。哪一个地方不宁静呢？就无一定讲啊，咱就爱去学习。所以讲，咱的心若无宁静呢，就是算讲，互咱伫个青山古道，吼、哦，啊，青山古寺。哦，安尼赶快嘛是我的心愿嘛吼，所以咱就要保持一颗真正清净纯洁的心，啊、哦，清净纯洁的心。哦、所以讲咱尤其伫个有数，啊、哦，嘛毋是伫个时间咧，任何一个时间，任何一个时刻，啊、哦，任何一个有数，只要从咱这心这光亮，哦，质量来指标，时间日日损之，啊、哦，咱就要说讲是讲。来之日损，啊、哦，也当日日损之，损之无为，啊、哦。超越自我的限定，好，实际来讲，引出
切切林立立家立啊，这个啊，花莲的原住民啊，对台语哦，闽南话比广东话就清楚了。我是原来住在那边的人民啊，是这样的原住民啊，所以但是对台语哦，闽南话改的是错改的啊。所以做汉语公语要去应用啦，就这样啦。啊，做好的公园要去影响别人，无遐尔简单。咱学拢会晓个，比如讲，人诶，话归款啊，迄个烧酒，或者是讲要叫你创啥，吼，足简单。啊，若去影响别人较好诶，比如讲，哦，咱做一个上亲近诶一个情侣的话，哎，咱爱讲，比如讲，咱学个小朋友。你若叫伊讲哦，我遐有三缺一，你叫伊来，伊绝对看你有存招呢。哦，这一点是不够。但是咱学人咧叫伊来去舞台哦，哇，就可以叫伊去。所以做歹的要去影响人，就简单；，啊，你做好的要去影响人，无遐容易就对了吼。第二就是讲，咱有超越自我上限的功夫，自我超越的功夫。而且对咱世俗的代志呢，了若指掌，安尼，咱也无需要管。但是在咱修道人的灵魂当中，咱修道人当中大有人在，当然各位在那改变，然后修到安尼吼，这种法相，吼、哦，非常庄严，啊、哦，希望咱大家修到安尼做啥，庄严安尼对，啊、哦，所以。因为啊，伊就是修持着即个禅定，自心非常的清净，袂去用外境来所扰乱，吼、哦。而且不是以众生的代志做家己的代志啊，比如咱听书嘛，吼、哦。当地人讲，比如咱听经嘛，要安怎样啊，做好来修，是来非常。而且以感化众生为依。刚刚讲七理禅师，七理禅师，七理禅师呢，就是一个慈悲哦，相加的一个方法。那么，咱讲七理禅师伊个典故，就是讲有一天暗时啊，就是中道，伊摕一支刀啊，哦。去甲七理禅师呢，去甲哦抢劫了对，哦，那么七理禅师呢，如果我后面的小兵了对吧？爱去啊，去这个，他不爱练，那么七理禅师呢，去给要了一点，我就变成小兵，那个对吧？所以讲他很自在这样子，那不解要不呢，有个啊，唔通我讲话诶。跳一挂花钱，伊要拢拢练练比赛啦吼，所以讲，迄人呢，只要大部分的钱要来走，我们简单的是，爱晚睡的要多下一点，哎，进山是嘛，所以讲，这个人说这强盗这些查那些吼，取笑皆非啊，在边那边玩玩的，那经过无比干，这才派来钱来做这哦，然后派到我们那边，派来钱来做这哦，有咩问题？练经过有些新闻了啊，审问了以后，那七理禅师其中一个啊受害者就对了，那传讯啊，哦，给传过来就对了，哦，来问啊，问了啊，啊，七理禅师伊安尼讲，这个人哦，不是中国的啊，是台湾，经过我了解，我知影就是讲，确实呢，黑钱是无的。那么他们被造的时候，我那把水流下来。但是，毕竟，吼、哦，用过就是用过，不敢给人家，伊就爱想办法来生产。所以，那这个用过呢，伊就去换一个出来了，伊第一件来自己身上去尝试。哦，因为伊就是那个，只要有他修理做过的。因为禅定了，就是讲，伊家己心灵上感觉有自我，
经过七禅师阿姨甲伊点化了后，吼，伊认识了讲，伊家己真真正正是实体，伊才是实体。所以七禅师伊运用了安怎保养，吼、哦，你一般人来讲啊，你甲我买这物件，我已经甲你送去国外，伊这是讲即卖介绍人吼，咱电视内面一个所看的吼，伊甲看了遐物件。跟你讲不是，我亲像咱大人吼，是好一个地啊吼，吼，伊是来讲，伊是来讲，吼，发生了什么事情以后，然后他后来就变成最后的一个结局不可收拾，也有话，哦，其实有听伊讲啊吼，那起码来讲，变做无情无义，哦，就是被做落来这种业力所牵缠，所以。七义禅师就是讲，他运用了伊家己的包容，吼、哦，伫危险当中，佫会当安然处理，吼、哦，透过迄个教授就对啦。而且佫能应用到迄个中国，互迄个中国呢，伊家己会当解决到伊个种个所在，吼、哦，而且真正认识了伊家己，人过啊，伊家己有哪有成就，真正成功了，真成功者，吼、哦。那么还有一项就是讲，有一位波罗门的佛陀，哦，伊去请示佛陀的时候，哦，佛陀要解决着伊其中一种的疑惑，疑惑，波罗门解问，问佛陀安怎讲？伊讲我无要问讲袂出的物件，嘛无要问讲袂出的物件，那么请问那是什么物件？我这个很复杂，我不问。不可以做的东西，也不问可以做的东西，哦，安尼阿罗开始训练物件，结果不多听了啊，全部话嘛拢无讲，一个字拢无写，拢无回答，然后那干那讲伫伊面头前啊坐落来，那波罗文呢，哦，伊话看到不多这种的异动了啊，哇，感觉真赞叹，佛陀大慈大悲。哦，伊讲一个听我不要的问题，就解开了我的疑惑，安尼，哦，互我会当开悟啊，哇，啊，真奇怪嘞吼、哦。所以个合掌顶礼了，就离开伊。那么第二个，是不伊个阿弥陀佛，就感觉讲真正的奇怪，对无？去请示佛陀，请佛陀，不讲六观，伊是你莫要信伊，看伊安尼个。啊，无讲着啥物一句话啊，无啥安尼，足欢喜安尼就离开就对啦吼。伊到底是听我要啥物？所以讲佛陀就讲，回答阿难尊者吼，然后讲开悟这个代志，就咱亲身下。世界上有一只足好个哩，看到伊主人，伊主人行行了知影怎么走，迄个是来讲可以讲一点。运气的那是一心啊、哦，所以想的运气才是一个问题。只要你让咱的本性跟它合合一，跟天合一，那么那个一个举动，一举一动来源呢，都往这样子想。所以话多说一说讲，未无要问别人你讲的嘛，无要问别人你讲的那是啥物？诸佛的本愿，众生的心。二组的时分，哦，那么一说我们有四个点数点样？
做一个一个行了，经过啊神光报主的时阵，伊拢无讲话好话，吼、哦，干那安尼顶礼啊，一直礼尔，当无主持讲安怎，得着耶稣，找着对啊吼，所以我甲这个作为是神光报主，是讲，会当去有好的啊，祝福本完成的，就是讲一定达到上帝伊最完的这个境界，所以讲。野心甲佛的心呢，相契合，相契合，所以讲伊阿婆的，啊，就讲啊，其他的文字啊也是多余的，那些以心印心，禅定的功夫，禅定的功夫。修行的目标是安怎？啊，就是讲要开发一个人伊潜在的一个智慧。比如说，咱去做些事业时，他都会一种，我要怎么样子开发你的潜在的智力呢？最好也两点，比如说发挥这样的。所以修行的目标就是讲开发咱一个人潜在的智慧，让咱精力不管在咱的日常生活当中会当有益。有限，量有限，所以这呢就是爱量概念啊，主心弘明的一点亮，所以地位呢，当因天挂在世间一切事情，好，来当管教人在本心和量概念呢啊，无染无染，无所力量的对吧？所以讲。地位就是咱修行的最好的一种，这个我们讲指示，吼，修道人的地位，不是伫个深山古洞顶面，而是由生活周遭去体验。那呢，这个给咱指示是讲，修道人的地位不是在深山古洞顶面啊，而是由咱生活的周遭去体验。那亲像咱从各位先生讲，确实讲咱在深山古洞内，咱的地位吼，伫内底去展现，够唔够了？还是？咱就是讲，在咱家己日常生活当中，要安怎去如何
要做小一点点，就是小细节的地方。所以人的这个心，所以在心里面哦，本来就是一种真正圆满的存在，哦，而且真正具足的一种法相，在咱心中呢，有储存一种啊，一挂能量的保护，能量的保护，注重的一挂能够啊，无穷智慧与慈悲的力量。他说，当然在一个安装一些的这些力量，哦，这一个力量，不但说一旦转化咱家己本身，过会当去转化周遭的，转哦一挂交情。我们要怎么样自己把握这一股的力量？所以心平常，我们要安怎样来去巧啊？要安怎样去突破？那突破困难的这个力气是什么？就是智慧。哎，突破困难的是力气。所以地狱呢，会让啊，他的生产线、叶线、血线呢，它的时光。无说话呗，无说话呗，无主观，啊，也就是讲，会当空白其心，空白其心，然后讲，咱心能来放开，放开，纳海善于心，刚才是大海的话，大海能够纳海川，啊，也啊，那一川呐，啊，大海。所以啊，以前的吼，在日本时代有时大师叫做南野大师，南本大师，南本大师。南本大师，咱南本大师呢，伊个人足巧的，而且伊个德行足高，哦，足德行，而且他还很有智慧，做人又够介幽默。有一天呢，就是讲有一位呢，即个满腹个英文，哦，但是他傲气十足，傲气是啥？是讲太骄傲、傲气啊，吼，讲伊是做个即个大侠个道士。他去分拆，哦，一分下，分下呢？那南明大师呢？一无正面的，伊都跟他提一个鬼啊，哦，哦，一边呀，这边头前，啊，地下起来呢，都是钱，钱都被黑地破坏出来，哦，啊，那你南明大师呢？他不管，动作没有一回事的。啊，就有一个老师，快灌出来，这边叔叔被第一个灌出来的。那么南野大师呢，第二学生呢，你先看看，啊，若无其事啊呢，啊，无介意，若介袂用啊呢，介紧一般就对啦吼，慢慢仔试啊呢就对啦吼，就袂讲啦，讲一个咱一个人啊吼，如果亲像迄个鸡啊安尼共灌，一个人如果亲像迄个鸡啊安尼。干呐，台湾着伊家己个即个看法，吼，拢干伊家己个看法，就用惯出来个，所以讲我着即个大汉一点，因为万教顺嘛，然后千受益满招损啦，吼，是安尼，所以讲那无把迄个杯下个水先倒了了吼，就干呐咱即个人。很自然的时候，你若无把迄个锅皮吼是一股淡掉，就无法度去接纳别人的意见，意思不起来，所以讲他就没有办法去说讲，这样子，那么对，还高兴，我一天，那么还是相当的惭愧，啊，把这个这种傲气呢，都隔除掉，所以讲咱人际。咱人甲人对人当中拢是，啊，要甲家己呢表现讲家己的观念，比如讲不容易进行啊，人的意见安尼就对了。在迄个空间
除了你家己的声音了，是有吗？哦，就是讲你家来讲，你家己已经有意见，那么你说的算完了。啊，伊结婚呢，也是算完了，因为你就是你家己已经有意见了嘛吼。所以讲，那咱落来目标啊，打破自我，慢慢的去摸。来，让吸取大赫的智慧来，所以讲，但我们在我们的生活的周遭呢，咱家己是提供反求诸己，反求诸己。人心放下，好，道心现。
目前其实电话也没有，好，你看。先打五千元，把这最近电话钱，那电话钱是不是两千？咱个人这年薪，哪会当放拉？就这样轻轻的点开。所以，咱别看那句话，别那个人才好，先问你年薪，先问你五千，好，那。碰下多心，对吼，就是碰下人心，对吼，去多心呢。那么啥是人心？人心就是讲纷纷扰扰，地老之中，迄个心，吼，就是人心。你开始干阿钱啊，吼，地老之下，之中之下，安尼，吼，纷扰计较，执着不息，人心人心。所以讲，将这个心呢放下，自然都无其他的那个，咱这个心就清净。那么清净呢，就是多心，多心的。所以讲，咱把这个清净的心呢，该时时哦保持着，哦，那么安那个，不管那个就是讲到心情所在，讲多情的那些。清净的心，那这样东西，那久而久之，时间的缘故，就是讲啊，道心容易做主啊，人心不能无私啊，哦，人心就来带一边啊，无迄个计较，无迄个执着的心啊，安尼就对，好，所以讲，道啊，能顺风三界，哦，凡事三界里头，心净波不离。咱所谓三界是啥？贪嗔痴。那么贪嗔痴呢？我是三毒，了解没有？三毒会当碰下呢？哦，都要叫做能够当下的对吧？哦，三界贪呢就是讲有界，痴呢比如一个现界，痴呢无现界。啊，这嘛是一种啊，跳脱到这个。贪嗔痴这三段呢，能够跳到这里面，来跳出这三段，这是后续一个。事实上，后续的那个见解呢很浅，所以说啊，作为一个实证，也可以讲说，我们情况很适当的一种比喻哈，啊，一些案例。所以讲，当然让它勾起的这样的体会，我们心里就能够明心。所以，咱来听讲修炼真正的这个般若呢是啥？就是讲用个真正正，用真的核心，真正的智慧去度度人度己，自度度人，哦，自度度人，安尼对个。咱见道成道，见道成道，真正达到了啊，我和处处处处同行。大家面面都是，啊，就是这样子。那话讲回来，事实上，修炼相关就那几项，心念开，我们的心念，那心念就这样，心念就这样，凡事。只有往外看，好，没有办法，不知道能够啊往内回观，所以讲我们知道说主线佛级别呢，那些环境呢，
那么呈现很多人啊，不免呢，一个就有这些话可以肯定，就有利益啊，对。那事实上，或许刚刚有讲过，这个当说共的时候，那么安安有冇可能把你的自信上还让你变现，消掉掉，还是共我感觉听？因为咱华需要学习的所在，确实较侪较侪，我这是在讲有点的对吧？所以。但是后期的心情看着这个奖金后期心情这个奖金我这个奖金都不能改变呢我要改变呢我要怎么来帮我好好怎么我的心情所以他修修修再验明一下就是说心存自己好多东西心量修罪嘛我心量修罪是吧心存主义中自以为是然后一改变一改变一改那么安呢说我要怎么用了骗他的教训好，所以呢，我们要怎么样？念念无助，哦，累积，再让念念圆满啊，这圆满啊，哦，两两该喜欢万难都给我了，哦，无助啊，所以哦，就看这两年起，所以讲无助家庭这本钱，你世间钱我放掉那些关注不起，连你出钱。面向围攻，不是说害，不是喜欢，就那我说就对了，哦，就是说，在现实中就说破坏，还是说咱无干的，哦，那先是说在人以上有所保留的时阵，哦，咱拢得去修炼啊，不好，不是错害，哦，咱拢得去修。无所执着啊，那感谢的哈。所以讲，你看水眼和身啊，一切都在水眼啊，那样。所以我们今天的道场里面在乎的是什么？有的人，你说你办了多少的道啊？你度了多少的人？啊，我们现在，然后再来的时候，当你修行，我们有成就多少的众生？多少的道歉这样子，哦，很少的人呐，他会反问自己说，我们的心念有多少？那你心量有多少？不是讲这些，那你心量有多少？好，那你心量如果我们的心念大不大？哦，那你包容没有？那你包容有多少？那做代志呢？这，咱在咱修行者来讲。那我都会包容他们去分享，这个是最重要的观点，非常重要的包容人家，教化有这些观点。那么不讲说，我们的头那念好，让人也有，好，就讲我气压也好，就讲那别人拢愿意的嘛吼。那讲啊，这个地水啊，讲安尼样样样吼，啊，迄个就是无迄个。现在我们啊，有麻雀，啊，那些这个动的，好让蛋白过来，蛋到底，蛋到底，哦，那大家都把这个修完，行动然后怎么样，叫心，所以我们的信念比较太多，我们的信念，咱心中一定要有够多，保有力，一定要强化，哎，对，哦，所以这方法我们来做。修行爱修，必为关照。好，修行要常时在关照，才能走出心与境的迷失。你说，一旦平常是有心跟业力的约束，那再一旦察觉自己的弱点在哪，上干，好，去化解掉，但改变修行就变了。所谓这个心与境的迷失呢，是说。学习是这个属于
是讲心甲境界结束的时候，咱的心已经不在了，哦，有感觉出来，咱的心已经不乱意了。那么咱要安装一个改结构进来，心哪乱意，哦，咱要是咧无地呀，咱就无法度把这个心用这个修行灵魂，所以咱要安装一个结构进来。那么咱的心那是迷失。无去啊！吼、哦，就真正容易去哦，这个外境来甲咱干扰，甲咱卡住，吼、哦。所以，你外境上就会产生着真正是一种种的这破坏甲烦恼出来。所以讲，修行来讲，吼、哦，重点然后就提现在讲要学，第一个是讲化烦恼。化有心，有心为用心，就是讲你这个心用在什么所在？哦，你有这个心去思想说不行的代志，不应该做的代志，把这个心呢，也落上来用在咱家己需要用的所在。哦，为着咱以后要咱去开拓，要咱去发展，要咱有心来付出它。哦，化有心。那讲你有一寡其他的思，迄个思维，大家讲咱尽心尽力为医生服务，用台湾的对，啊，所以讲我们呢一定要往内观哈、哦，心境上的一个问题，啊，是这个境界的问题了。我们有没有那个广度？